啊，很快，整个京城都会知道，城里来了一位公子，面目俊秀，美如玉，气度非凡，若王孙。又是出枪扶弱，又是赈灾济民，简直就是神仙转世嘛！哼，算怎么样了？我们在青州白家的那家叫洛泽坊的典当铺子啊，已经没了。梁掌柜，我是不是很败家？你这个败家呀，败得稍显逊色点儿。别说跟你的父亲比，就连你那个风流的哥哥你都比不上。当年你哥哥在花楼里潇洒1晚，就能省出2间铺子。不过大公子呢是令家族蒙羞，而3公子此行呢，定能让家主赞不绝口啊！停！看来我还得加把劲儿办，要不然这家主之位早晚还得是我的。这，殿下，快了。雷兄，叶姑娘，沐春风，天启城重逢，可还惊喜？这何止是惊喜，简直是惊吓呀！春风兄，怎没听萧瑟说你要来？啊，我呀，一听到萧瑟回到天启，我就想肯定能帮上什么忙，于是很快啊，我就一马当先，策马扬鞭，马不停蹄的就赶来了。怎么样，够不够义气？哎，那这么说，你大哥的病都好了，好的差不多了。那就好，那也不枉大师兄吧。把他们的捕蛇神药给你们了。今日大宴，不想那些难过的事情。来日方长，有些债，他们总归是要还的。明白。萧瑟在上面等你呢，赶紧进去吧。来，请。青州云间城穆家3公子沐春风前来赴宴。萧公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沐春风，你怎么先跟他打招呼啊？明明是我们2个先认识的。哎，今日毕竟是萧公子宴请，自然要先跟主人家打招呼了。你也好呀，司空姑娘。话说你怎么来了？那自然是我在离开秋水渔城的时候，给他们留了手书，说是到时候在天启相聚。啊，对，多谢穆公子了。不必谢我，你知道的，我们穆家3种生意不做。哪3种生意啊？害人的生意不做，亏本的生意不做，以及太小的生意不做。你这生意够大，我愿意做，而且我家老头子没说不让做。看来你家大哥的病还没治好。胡说，纯粹是胡说啊！你们穆家不是北离首富吗？怎么还空着手来的？金钱这种世俗之物，六皇子还会缺吗？我自然是带来了更好的礼物。来，里面请。来，这边请，请。来，张掌柜，请。京盐李府4月坊公孙连当不可采1楼。这天启城4大豪商以及他们的附庸竟然全都来了。来，萧公子，这份礼物可还满意？穆公子拜师神医一事，我定全力促成。等的就是这句话。萧瑟，穆公子说的那个神医，不会是华锦吧？当然了。华锦，殿下，那这位公子当何处落座呀？自然是2楼上座。这不合规矩吧？没什么不合规矩的。当年穆家家主入皇宫做客，也是皇帝陛下亲迎。更何况穆公子今天给我带了如此大礼，入我的宴席，自然当得上上座。穆公子，请吧。
好，那我就却之不恭了。哎，咱们这宴会办得有模有样的，你看都已经做了1半多了，是不是可以开席了呀？不够，还远远不够。这还不够啊！最重要的那些人都还没到呢。一群废物，区区一个穆家3公子就把他们吓破了胆。宴席之后，我亲自找他们把这笔账算清楚。罢了，这些奸商，他们算账比我们算得明白。萧楚河很好，他依然还是那个可以给我带来惊喜的家伙。算算时辰，宴席差不多要开始了。他不会那么早开宴的。他真正想等的客人还一个都没有到。4大豪商可全都去了，他们这2年一直依附在赤王的羽翼之下，若不是形势所逼，他们是不可能去参加这场宴席的。赤王可以让他们获得最大的利益，而穆家则有能力在一夜之间让他们失去所有产业。那殿下，您说赤王那边会懂什么？不会的。在这天启城中，再有钱的商人也只是商人罢了。真正位于高处的那些人，并不把他们放在眼里。6部尚书、御史台7御史、大理寺、龙图阁，这些地方未动，就能证明这座天启城还没有承认这位皇子的归来。二爷，宴席的时间就要到了。怎么，兄弟们坐不住了？兄弟们可能会觉得，是不是他们的地位不够高，面子不够大？仅凭他们几个，不足以让6皇子开宴了。殿下，你觉得呢？来了。哎，蓝月侯爷。雷贤侄，叶姑娘，你们好啊！参见侯爷。侯爷也面前。蓝月侯爷到！哎呀，蓝月侯居然来了，我这前进台真是蓬荜生辉呀！这，看来殿下等的并不是蓝月侯啊。这，叶姑娘，你父亲今日无法前来，本侯只能抢了今日的彩头了。宾客赴宴可是要送礼的，侯爷是要把身上这柄好刀送给萧瑟吗？本侯岂是那么俗气的人？我带的礼物，定是今日最贵重的礼物。拿我当礼物，未免有些不太尊重老朽了吧？这位是，此人为官50载，清正廉明，不涉党争，不结权贵，仅凭一身才气与为国为民的正气，屹立于朝堂之上。清官敬他，贪官惧他。朝堂议事之时，皇帝坐在龙椅之上，他却有一把鹤椅，不必跪，也不必站，他就是天下儒生之楷模，百官之首。殿下，我可真是佩服太师董柱，我这赌坊竟能迎来天下第一大儒，你是如何做到的呀？我有一柄剑，名叫血剑，乃是当年琅琊王叔出征时的佩剑。多年前太师也曾随军出征，生死关头，琅琊王叔用此剑救了他。哎呀，生死之情珍贵至极啊！可你就用它换太师吃顿饭？不，我要的不是他，我要的是文武百官。恭迎太师，你还有你父亲当年的风采啊！太师过誉了。你小时候，我抱过你。啊，太师，这个我有点记不太清了。当然，你那个时候还是个襁褓中的孩子呀。太师，楚河在里面等我们，咱们进去。好，请。
驾。宾客至，北离监国太师董柱大人到。太师。太师，你回来啦？是啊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！毕竟，这天启城才是你的家呀。不过，你比以前更好了，果然在外历练一番很有必要。孩子，你要懂得你父皇的苦心呐。萧瑟记住了。秋风萧瑟，天气凉，草木摇落，露为霜。你这个名字听起来虽然有些凄凉，但是更有一番意境啊！太师，我们落座吧。哎，好，落座。二位，请上座。好，好，好。蓝月侯，父亲，这蓝月侯可是当朝监国呀，连他都去了，那我们……蓝月侯虽为监国，但很少过问朝廷的事，尤其是琅琊王谋逆案以后啊，皇帝陛下就很少分权给那几个兄弟了。容我想想。大人，大人，这么慌张做什么？发生什么大事了？确实是大事。蓝月侯之后又有一个人到了。谁？太师董柱。什么？太师董柱？备轿，快！各位，请走。您先。请。哎呀，一起吧。好意思，好久不见了。户部尚书李若崇大人到。刑部尚书周德大人到。兵部尚书吴京城大人到。吏部尚书玄德崇大人到。礼部尚书徐渭成大人到。嫂嫂，文武百官都到了，那两位王爷什么时候来？之前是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，现在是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。太师怎么会去参加这种宴席啊？他可是连国宴都抱病推掉了的。这不是太师去参加宴席这么简单，这是楚河设的一个局。他利用2个监国，带动的是整个京城的文武百官。只要声势够大，就能逼我们就范。1个时辰之内，朝中6部皆至，4大豪商亲临，就连青州穆家，还有太师董柱都为他出动了。这个永安王，实在是太多变招了。是啊，每次我们都以为能制住他的死穴，却总是被他破局而出。早就料到蓝月侯会去，没想到太师也会去。这2个自称不涉党争的人去参加这样一场宴会，真是耐人寻味啊！但据说直至此刻，萧楚河仍未开席。这萧楚河还是以前那个倔脾气，怎么等不到我们赤王府、白王府到场，他是不打算开这宴席了？他以为搬出董柱，我就非去不可了，可笑！殿下，那咱们还去吗？二哥此刻才会更难受吧？毕竟他向来都是一个尊师重道的好孩子，董柱在那里，他却不去，失礼了呀！要我说呀，还是不去。去了等同于我们认输，不去的话，至少代表我们不在乎。臧明啊，其实我们已经输了。那白王就没有不去的理由了？不，他可以不去的最大理由是我没去。只要我不去，他便可以不去。那我们？自然是不去啊！我又不害怕得罪董柱。
现在最难受的是二哥，我乐意看他难受。朝中还有谁人没去？本王日后必重用。只有钦天监见证没去了。钦天监见证。楚河，这千金台的茶再好喝，也不能一直喝呀。这太师不发话，有人会拿你对太师不敬做文章的。再等等。等多久？何时开宴？再等一炷香。你是要等他俩？他们不会来的，他俩没这么容易认输。那就罢。二爷，殿下，开宴。等等，我虽然没说要来，但也没说不来呀。这么着急开宴做什么？就不能等等我？王爷，侯爷。老夫虽然对吃喝没有兴趣，但是永安王的宴席还是可以尝一尝的。哎呀，国师啊，太师，太师，咱俩有好些日子不曾见面了，可不是嘛？国师，你总不上朝，只是在祭典和国宴这种场合，您才现身。而老朽每日上朝，却从不参宴。没想到，我们多年的重逢，居然是在这天启城的第一赌坊啊！不知太师今日为何而来？一段情谊，巧了。巧了吧？望城山赵玉珍座下弟子李凡松，望城山飞轩拜见其见证。免礼。殷长老之前曾写信给我，说你们二位要来钦天监听学一段时日。你们二位可是望城山一带的翘楚，你们能来是钦天监的荣幸啊。先谢过监正大人了。但在听学之前，还有一事相求。何事？千金台设宴的是望城山的朋友，所以希望监正大人可以前去赴宴。我没能救下你们的师父，老道愧对旧友，故而望城山要你们来听学的要求，我可以满足。可是要让我去赴宴，这总得说出一个说服我的理由吧。因为在千金台设宴的朋友和我们师娘也关系匪浅，若师娘在天启，便是由他来亲自请监正大人了。师娘？国师、太师，请上座。王爷请，侯爷。国师。太师，你现在可以等一炷香的时间了。不必了。两座王府离这儿都不远，相信剑正在带着小道童悠悠前来的路上，消息就已经传出去了。宾客至，白王殿下到，赤王殿下到。你们是饿死鬼吗？来这么快做什么？就不能等等本王？参见白王殿下，赤王殿下。免礼。二位，真是好久不见。六弟，好久不见了。六哥，你黑了，也瘦了。
既然回家了，就别往外跑了，在家好好保养保养。放心吧，我这次回来，短时间内都不走了。如此甚好。我原本以为二位今天肯定不回来。府上刚才有些急事，所以耽搁了些。六弟在外游历多年，终于回京，做皇兄的，自然不会不来。六哥面子大，四大豪商、朝堂百官都登场，连太师和鉴政也都来了，我又怎敢不来呢？不管七弟想不想来，终究都是来了，来了便是客。二位入座吧。和你坐一桌吗？当然不是，我的位置在那儿。开宴。开宴！各位大人，来。太师。皇叔，贤侄。太师，我看他的目的已经很明显了，要不了一会儿，他就会把想要谈话的人逐一叫上去，谈了什么，交易了什么，就是这次宴会最大的秘密。可他做事总喜欢出其不意呀。太师，您这次和他重逢，感觉怎么样？他就像当年那匹没被驯化的小马驹，方才见着，看他的神情，还以为他变了，可现在看来，只是小马驹长大罢了。你看对面那二位，平时明里暗里斗得多厉害，现在不一样，坐在一起吃饭吗？是啊。我记得我们已经很久没有在一起吃过饭了吧？我们曾坐在一起吃过饭吗？有的。那个时候，兄弟们中只有你和老六不会叫我瞎子。记得。也不知道台上的那位还记不记得？如果记得，是不是也应该请我们上去喝一杯啊？你若愿意，可先行上前。可若是你敬他酒，他应该连看都不会看一眼。哼，他也配？此人是谁？莫不是六哥的旧相好？你来了。从三顾城到这儿很辛苦吗？是啊，一到天启城，就看到永安王殿下这场盛大的宴席。抱歉。这场宴席的目的是什么？
告诉他们我回来了，他们可以选择追随，或者是对抗。我不会拉拢在座的任何一个人，全凭他们自己选择。你是不可一世的六皇子，的确有资格这么做，但你要记得，是谁给你铺的路。我没有啊。也绝不会忘。各位，都喝好了吗？喝好了，喝好了，喝好了。那我这杯酒，敬大家。敬永安王殿下！敬永安王殿下！怎么了，臧明？永安王揭开了千金台上的石壁帷幕，石壁上刻着“殿”字。鼓起！乐起！借鉴一用。谢上路，何一夕？路西明朝，更复落。生死一去，何时归？蒿里谁家地？聚敛魂魄，无闲语。鬼帛一盒相催促，人命不得，少吃醋。谢上路，何一夕？路西明朝，更复落。人死一去，何时归？蒿里谁家地？聚敛魂魄无闲语。鬼帛一盒相催促，人命不得，少吃醋。唐莲，安息吧。这是展帅，五服中最重的丧服。殿下，我们先行离开吧。天启世家和朝廷百官都在这儿，他不敢乱来的。你若是能亲眼见到此情此景，就知道什么是真正的乱来了。这比提剑杀去泰安殿，也差不了多少。上墨菜。
按照御宴的规格，菜都已经上齐了，怎么还有墨菜？豆羹饭。豆羹饭是什么？听起来不太好吃啊，师傅。嗯，在我师兄生活的地方，人死之后，死者的家属会摆上一桌豆腐宴，邀请死者生前的好友前来赴宴。宴席之上不会有肉品，只会有各式各样用豆腐做成的菜肴，其中最不可少的就是你们面前的这碗豆羹饭。服豆腐可得长生，死者已逝，生者尚存。希望各位在吃了这碗豆羹饭之后，从今日开始，都能好好的在天启城活下去。在我们青州，主人请去吃豆腐宴，客人是不能拒绝的。毕竟死者为大嘛，大家说了。要吃你们自己吃吧。同学，我们走。你想干什么？为什么不吃那碗豆羹饭？你的大师兄死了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那你很快就知道，跟你有没有关系了。哼，有意思。在这里杀了我，你以为我不敢吗？天女蕊，请你先离开。大师兄的事，我自会给你们交代。这里的事听我的。好。圣驾到！恭迎圣驾！
你回来了？回来了。听说你的病已经好了？好了。好了就好啊。饭都吃过了吗？刚准备散席。还有什么剩饭菜呀？姑饿了。就只剩下豆羹饭了。拿来，让姑尝一碗吧。不曾听蓝月说过他游历时那些见闻，所以楚河是有人去世了吗？是我师兄。你长大了，姑不会再像当年一样管教你了。要做什么？便去做吧。好。诸位爱卿，都起吧。姑不是刻意的要怠慢各位爱卿，只是姑和这儿子已经好久未见了，所以不想让任何人打扰，和他聊上几句。请各位爱卿谅解吧。臣等不敢。走吧。陛下，华锦，你想留下吗？我这边有几个朋友，我跟他们许久未见了。那好吧。晚些时候，让月离带你回宫吧。多谢陛下。起驾！恭送陛下。散席。他还是这天启城里唯一的天之骄子，一直都是啊。到今天见小憩片刻，老朽的荣幸啊。太师请，国师请。为何当初二哥去雪月城接你，你不肯离开，如今却还是回来了？我只喜欢自己做选择。你师兄的事情我已经知道了。不管怎么样，背后的那个人，我一定让他付出代价。好，赞明。他们一定觉得我们很傻吧？是啊，用尽了所有人情，请来了北离国师，国之脊梁，制造了这么大一场盛宴，最后却把它变成了一场葬礼。